有朋友问，茅台价格上涨，老百姓喝不起了怎么办？我说兄弟，你是不是傻？你见过几个老百姓舍得喝茅台的？这茅台是给老百姓喝的吗？不过你要是真想喝好酒呀，我给你推荐四款百姓茅台，不仅口感不相上下，而且价格还不贵，人人都能喝得起。第一款绿波西凤，凤香型的老大哥，口感馥郁丝滑，绵甜劲爽，醇厚细腻，口味悠长。第二款春门老酒，人称乞丐版的飞天，70年国营酒厂嫡系，酒厂引入了茅台独家的菌种，而且不是一株，不是两株，整整引入了13株。贵州人给他的评价是，这酒不是飞天，但不输飞天。第三款黄盖不分，有着一清到底的口感，酒体纯净纯粹，喝过的酒友都称为夺命53。第四款张公酒，东南西北中好酒在张公，入口窖香浓郁，绵甜爽净，醇厚丰满，回味悠长。以上这几款酒都是妥妥的性价比好酒，喜欢的朋友可以囤上2箱自饮，也可以送亲朋好友。